我访问过里面就发现到，因为被汉化差不多了，阿力族竟然变成泰雄尼罗坤，哦，哎，加注意啊！啊，现在我是追到了平埔族这个区块啊，啊，像现在我是写西拉雅了啊，啊，那个过程都很好玩啊，很好玩。那但是呢，我们在这里，我们只能谈说，所有的原住民都有圣山，台湾人什么时候开始形成圣山？太雅说大八千，布隆说玉山，八洞关山，玉山以前叫八洞关山啊。昨天我没有漏掉了在讲玉山最有趣的故事了，但是真的不能再讲，有人很多东西都写成了啊、哦。对不起，我校正一下，不能讲，没有时间，这样的时间讲的缩小起来至少五分钟，那就很糟糕了。我说过，刚才我们讲说做垃圾分类的时候，我当时做那个，我们那个在做199在做，也发生一个路政的绑架案，一个小孩被绑架案。你知道他的父亲很有名的工程师啊，不是吗？然后呢，他赚很多钱啊，可是那个小孩就这样被绑架就死了。在电视访问里面有一次，他讲了一句话，他说以前我只知道拼命的赚钱，为自己好，为自己的家庭好，直到今天我才知道我一切都很好，但是社会不好，我保不了我家的好。那你真的只有私利吗？我昨天在讲这些里面也提到啊，你真的能够什么可以是手中能够掌握的东西？我们一辈子有多少的你能够抓得住的，能捞进来的，你在计较的东西，那你为什么会这样？正因为整个社会的氛围，某种统治的系统不断让你变成这样，而你一直在沉溺在其间。台湾另外一股势力自力圣道一直在告诉你，拉开来，放下来，放开来，走向海阔天空，泱泱格局，自力圣道。台湾为什么会这么好？你要知道，最大贡献的民间庶民文化的这一套东西正是基底，它面临的是最无情的摧残。任何一个外来政权来了，一再的否定，瞧不起你们这些台巴族啊！好了，你看看，直到现在还有人在骂台湾人是台巴族的这些人啊，只有一个问题，但是他不知道，如果他在台湾继续住下去，以后他的子孙啊，等到被捅的时候，新的外来者一样用同样的话去骂你的子孙。我在向路政事件延展，当时1992做社区，我在做分类，怎么做你知道吗？每一个社区有找一个主要的人来，你给我负责，我一个月给你几万块，你做什么事，每一户出来的垃圾拿到你这里称多少重，再你给他分，可以分类的拿出来统计一个礼拜，你会发现任何家庭的垃圾通常是4到6成是可以回收的。然后呢，你领我的薪水啊，哦，然后你把这些可以回收的再拿去卖，得到的钱就当做这个社区的公积金，可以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，然后就这样做，然后就这样做。哎，台湾在做垃圾分类，我们以前是这样试验出来，再找几堆，哦，所以就弄得不错哦，每一个社区堆的都很好哦。但是很奇怪哦，每一个社区里面一定有几家晚上时间偷偷摸摸跑出来，人家不会肯随便丢，然后跑。所以呢，我就在各个社区设了几个监测器。哦，哪一家在盗？当然我没有让他知道，哦，即使我知道是谁，但我们也不能讲。然后我就看，哎，这个社区一个社区，然后统计出来会乱丢的基本特色是什么？是租的，不是自己家。所以我就问各位，这个话我在20-30年前问的，我相信今天问啊，可能水准更提高了。你们去住过旅馆的时候，在旅馆使用抽水马桶公共物品的时候，
跟在家里一样会爱惜他的人，请举手。Yes， 呀、yeah. ，你知道今天台湾人的水准吗？我们不会说，把人家洗灭掉，我都有出钱嘞。你若这种心态哈、哦，你如果不把他当成家，你就不会爱惜他。我为什么从事这些运动里面会有那种？因为当然呢，我们在讲这些的时候，你跟那个东西圣灵离那么遥远，不是你的伤口，你不会痛啦。Stephen Jay 过讲的啦，你不可能，人不可能为非所爱而战。OK， 那我们应该怎么样建立这些我们跟环境、我们跟人、我们跟祖先、我们跟历史、我们跟地球、我们跟宇宙之间的这层层的关系啊，而变成一种我们内在的人格。人当然只能够从你自己的这个子宫附近开始，从你自己的亲属关系这样推展。所以我几十年来一直在强调的社会人格的建立，衍生于给你知识的一些小东西里面。那么就知识的部分，我更强调教育的原则是在 heuristic 启发性原则，引导你 wanting to know is more important than knowing something， 引起你想要知道远比让你知道很多东西还重要，这叫 heuristic， 所谓的启发原则。但是今天我们不是啊，你可以看到很多他只是在典礼演讲、米家演讲，然后今天在欧洲留学回来了，讲欧洲一套；日本回来讲日本一套；美国回来一套。然后呢，波沙联合公殿，滴滴变，阿莱迪乌，那个主体都不在。我为什么要强调这个主体性的东西？也在强调这个，我们的文化从来主体都在，只是一直被属于怎么样，被诠释、被侮辱、被整个呢，然后呢，把自己的这种信心整个都一直消失掉，一直没有把这个地方当成自己的家，把这样属灵的归属放在这里。好，二三十年前我怎么进行这个社会关怀？我进行三大步骤。一个研究调查跟告知，我们在这里列给各位看，有没有啊？很多的这些社会报道，啊，我点了还有 ，OK， 好，我第二关，我那个一个一个做，我要讲一件事情，我就先调查。东海大学，你知道我断定东海大学的树没有一棵了，很少了，除了几棵大老榕树以外，通常活不过五十年。为什么？白蚁。台湾整个西部台都是白蚁。那个白蚁雄兵。